请赖医师给各年龄层的矫正患者一些建议。好，那我们可以从好几个年龄阶层来慢慢的叙述。通常最常遇到是大班到小学1年级那个年龄层，很多家长遇到第一次换牙会很紧张，担心他长歪，所以几乎都会带他来牙科诊所征求牙医师的意见。我发现第一个，刚长出来牙齿并不是最后的位置，它还在移动。它随着它的骨骼的发育，还有它的嘴型、脸型的发育，都还会移动，所以很多家长都太担心，甚至问我要不要开始做矫正，我的答案是绝对是不可能的，就建议他就是这个阶段就是快乐、健康，不要给他蛀牙比较重要。那接下来大概到第二个年龄层是大概小3到小4，通常上面4颗门牙，下面4颗门牙也换的差不多。如果这时候它的咬合是比较正常的咬合，所谓第一级咬合，不是那种后道的咬合。虽然它后面牙齿排得不整齐，空间不够，我还是建议他一定要等到第2大臼齿长出来再做矫正。大概那个年龄层是小学6年级或者国1。那所以如果小3到小4小朋友的时候发现有后道，它是不是骨骼的后道，是牙齿的齿列后道，这时候可以做一些预防性的早期矫正。那你可以先把它的上面的门牙给它推出来一点点，让它恢复到比较正常的咬合。那好处是以后就算要做到第2阶段的矫正，也是省时，那病人受的那个不舒服感会最少。所以我建议就第2个阶段年龄层，就是先决定他有没有后道的倾向。如果没有，所有的矫正我都建议他一直都延到小6或国1再做。好，那第3个年龄层就是刚才讲的，如果他的第2大臼齿都长出来了，我建议才要做矫正，原因有2个。以前我早期在做矫正的时候，都是做到第1大臼齿排整齐就好。可是那时候再过个半年追踪之后，第2大臼长出来，几乎位置都不是那么漂亮。那时候你为了求好心切，你又会再花大概1年的时间帮他为了那4颗牙排整齐，相对的时间加起来，第一个做了2次矫正，加起来时间也大概3年左右，就会对一个小朋友来讲有点受苦了。所以从几个矫正医师的经验里面，我们大家有个共识，等到第2大臼齿长出来一起做。第一个又可以节省病人的治疗时间，那相对的病人的治疗的费用也会降低的非常的多，所以我都鼓励一定要等到第2大臼齿长出来再做。那对家长也好，对小朋友也好，对牙医师的整个治疗时间也是缩短很多。所以我是建议是这个 key point 要记得是第2大臼长出来再做是最好的。那当然我们常常遇到的是第4个年龄层是大概高中生的时候，或者大学生的那个大一的，因为他刚上了大学嘛，可能有比较需要多社交的那个 face， 所以他就觉得很在乎他自己的脸型。那时候做矫正也就没有问题。那也不会因为说他的18岁到20岁骨质特别的硬，让他的治疗的时间增长得多。我的经验是差不了多少。虽然小学6年级的骨质是软的，移动是快，比较不会痛，可是现在的矫正器械，尤其像我们诊所用的叫 Demo， 其实它的低摩擦力，然后它的高效率、省时、高技巧，我觉得可以让就算成人来做矫正，这个都没什么大问题。那舒服也 OK。那往后会遇到一些大概是40多岁、50多岁的，因为他早期缺牙，导致牙齿有点倾斜。那之后又想要做假牙，所以有些假牙是建议他要把一些歪的牙齿把它扶正再做矫正。这种年龄层也越来越多了，所以这种患者他的需求也多的情况之下，年纪是问题不是，就算50岁也可以做矫正，60岁也可以做矫正。所以我是觉得说，只要诊断正确，然后你的跟病人之间沟通时间，还有他以后的假牙的设计，包括合并一些牙桥或者是植牙，只要他的牙齿的角度能够排得整齐，方便牙医师在从事他的后续的治疗计划，都是一个很完善的一个矫正的经验跟治疗计划。对，然后往后你说遇到比较70、80岁，我几乎都是没有遇过，那几乎都是缺牙的病人太多，可能是适合做一些活动假牙或植牙或者全口假牙，所以以整个矫正的年龄层来讲，还是以高中生和国中生居多。小学生我觉得可能因为他父母亲要他做，他可能意愿不高，动机也不高。这种小朋友来看矫正，刷的也不是很干净。最重要是他自己对矫正的重点他看不懂，所以都是要父母亲在旁边一直叮咛他刷牙。相对的久了，父母亲也懒了，所以我是觉得说，可以的话，我都鼓励他大概国1以后再开始做矫正。
对他自己的口腔卫生也做得好，对他自己的眼睛他需求在什么程度，他自己也比较了解。那动机强，刷得干净，矫正才会做得好。对，好，那我这里是对各个年前的建议都是大概叙述如下。好，谢谢老师。